嘿，入园特辑，生活自理，自己穿衣服扣扣子。巧虎、小可就要上幼稚园了，你们自己会穿衣服吗？我会自己穿衣服扣扣子。小朋友，你也和我们一起唱歌，学习穿衣服扣扣子吧。穿衣服喽，逃逃逃，从头往下逃。我全身出衣服动动，拉拉拉，衣服拉整齐，衣服穿好了，耶！穿裤子喽，坐在地上，穿，两脚穿过裤子，动动。拉高裤子，穿好了，耶！扣子喽，捏住扣子，拉开衣服，扣子动动，穿，扣子穿过洞洞，扣子扣好了，耶！小可，你来试试看吧。好，穿衣服喽，从头往下套，再握拳，伸出衣服洞洞，把衣服拉整齐，衣服穿好了，穿裤子喽，坐在地上，两脚穿过裤管洞洞，把裤子往上拉好，裤子穿好了，耶！扣扣子喽，先捏住扣子，拉开衣服扣子的洞洞，扣子穿过洞洞，扣好了，耶！哥哥，我们都穿好了。哇，巧虎和小可都长大喽，会自己穿衣服、穿裤子，还有扣扣子了。那我们一起出去玩吧。咦？哇哦！入园特辑，认识幼稚园，幼稚园真好玩。巧虎长大了，要上幼稚园喽。今天是幼稚园的体验日，巧虎跟着姐姐来看看幼稚园里有哪些有趣的活动吧。好，走吧。画画图，做劳作，一起动手真有趣。姐姐，现在小朋友在做什么呢？现在是劳作时间，小朋友正在画画，我们也一起去画画吧。好，我的蜡笔借你，谢谢。哇，每一个小朋友都好认真的画呢。
姐姐，你看，我画好了。我们也画好了。吃饭喽，吃饭喽，洗手去吃饭喽。巧虎，吃饭的时间到了，你看，小朋友都在排队洗手呢。我也要一起去排队洗手，准备吃饭。我的手洗干净了，可以吃饭喽。哇，好好吃哦！小朋友都自己吃饭哎。姐姐，我吃饱了。巧虎真棒！睡觉了，睡觉了，一起乖乖睡午觉。吃完午饭以后，就是睡午觉的时间喽。巧虎也累了吗？我也要和小朋友一起睡午觉了。姐姐，午安。午安。巧虎，起床喽！我睡饱了，我也会自己折被子。巧虎好棒哦，会自己折被子了。玩游戏，玩游戏，一起游戏真开心。哇哦，大家都在玩游戏。现在是游戏时间，巧虎也一起去玩吧。好。哇哦！好好玩哦，姐姐，幼稚园真好玩。哇哦！入园特辑，人际礼仪，借玩具，我们一起玩。我也好想玩积木哦。巧虎，你可以去和小朋友们一起玩啊。可是我不知道要怎么说。巧虎，你可以大声地跟小朋友说“我可以一起玩吗”就可以咯。好，我试试看。我想要一起玩，我会说，我可以一起玩吗？好啊，我们一起玩。我可以一起玩吗？好啊，我们一起玩。谢谢。这边。我的城堡快要盖好了。哇哦！姐姐，我想要那个三角形当屋顶，要怎么办呢？巧虎，你可以跟那位小朋友说，玩具可以借我玩吗？试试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向朋友借玩具，我会说，玩具可以借我玩吗？好啊，玩具借你玩。三角形积木可以借我玩吗？好啊，
借你玩。谢谢。耶！好朋友一起玩，我会说，一起玩有礼貌，真开心。小朋友想和别人一起玩的时候，要说我可以一起玩吗？你们想跟别人借玩具来玩的时候，要说玩具可以借我玩吗？哇哦，大家都学会了，好棒！我下次还要再来幼稚园上学。好，现在要回家了，跟小朋友和老师说再见吧。老师再见，小朋友再见。拜拜。嘿，我会小心，走失时不乱跑。庭轩，在百货公司里有很多不认识的人，一定要牵好姐姐的手才安全哦。好。我们去那边看看。姐姐呢？庭轩，你怎么了？姐姐不见了。庭轩，不要着急哦，我们先看看姐姐有没有在附近，是不是被其他人挡住了？我们找一找吧。没有哎。没关系，庭轩，不要着急，先别乱跑，我们站在原地等姐姐来找吧。好。哎，庭轩在哪里呢？庭轩，姐姐找到你了。庭轩，下次要记得出门的时候一定要记住牵好大人的手哦。好。另外，服务台里也有穿制服的阿姨，也可以请她帮忙广播找人哦。走，我们一起去服务台看看。这是穿制服的阿姨。这里就是服务台了，找不到大人的时候，可以请阿姨帮我们广播。庭轩，你知道找不到姐姐要广播的时候要说什么吗？不知道哎。你可以跟服务台的阿姨说：“你好，我是庭轩，我找不到姐姐，请帮我广播，谢谢。”我知道了。小朋友，你们也要记住哦，巧虎小超人，安全 safe。咦？哇哦！念谣乐园春晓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
都学会了吗？学会了，还可以唱给家人听哦。拜拜。听故事，听故事，来听故事喽！坐好，坐好，听故事喽！坐好，坐好，听故事喽！说故事，分享最快乐。有一天，小兔子小茹要到爷爷家玩，她带着心爱的水壶、娃娃和好吃的饼干出门。妈妈，我要走了，再见。再见。小茹走着走着，在路上遇见了正在旅行的马先生。我的口好渴，我快走不动了。哇，这样就糟了。小茹把水壶里的水拿给马，谢谢。不客气。小茹继续向前走，她在路上遇到了孤单的猪小弟。我等了好久，可是我的朋友都没来。哇，这样就糟了。小茹把布娃娃借给猪小弟，让布娃娃陪着猪小弟一起等他的朋友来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小茹继续向前走，她在路上遇到了肚子咕噜咕噜叫的狮子先生。我好久没吃东西了，肚子好饿哦。哇，这样就糟了。小茹把饼干送给了狮子先生，狮子先生一下子就把饼干吃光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小茹停下脚步，发现自己迷路了。怎么办呢？就在这个时候，刚才小茹帮忙的马先生、猪小弟和狮子先生全都跑来告诉小茹怎么走到爷爷家。谢谢。看到小茹平安无事的来到爷爷家，爷爷好高兴。小茹好厉害！我走了好远的路，肚子好饿哦。忽然，马先生、猪小弟和狮子先生全都来了，大家一起说：“我们也好饿。”哇，这样就糟了！哈哈，我得好好准备一顿大餐，和大家一起分享喽。谢谢兔爷爷。一起来唱歌跳舞喽！唱唱跳跳，1到10数字歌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大家一起来做数字体操喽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看起来像什么？像什么？直直的一，2、2，点头的2，3、3，弯弯的3，4、
手前勾的7，8，2个圈圈8，9大头的9，10一只手臂加圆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认识数字1到10，真有趣。认识数字1到10，真有趣。哇哦！智能启发，数数1到10。音乐会要开始喽！欢迎小喇叭进场。数一数，一共有几只小喇叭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有8只小喇叭。接下来欢迎小鼓进场，数一数，一共有几个小鼓呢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有10个小鼓。表达 CD 书乐器特辑森林音乐会。今天森林有一场音乐会，森林音乐会就要开始喽，赶快一起来拍拍走。咻蹦，咻蹦蹦，彩色烟火真美丽，热闹的音乐会开始喽！耶！有哪些人要表演呢？第一对松鼠家族要演奏的是三角铁哦。第二对兔子家族要表演吹长笛。第三对猴子家族要打小鼓。第四对小熊家族要吹喇叭。第五对大象家族要打大鼓。好棒哦！森林音乐会好热闹，一起跳三角
天叮叮叮，一起吹长笛哆瑞咪，一起打小鼓哒哒哒，一起吹喇叭叭叭叭，一起打大鼓咚咚咚，一起来唱歌啦啦啦啦啦，快乐的音乐会结束了。森林音乐会成功！小朋友，一起来参加热闹的音乐会，赶快拿出表达 CD 书，一起来听 CD 哦。庭轩，这是你的巧连智哦。书的后面有一个写名字的地方，小朋友记得请爸爸妈妈在书的后面写上你的名字。写好了，这本就是庭轩的书咯。哥哥，我看完了。庭轩，书看完了要把图卡放进图卡收藏袋，再把收藏袋放进图卡收藏夹。哥哥，我都收好了。小朋友，你也要学会自己收拾，这样以后才不会找不到哦。小朋友，看完要休息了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